我还是不会喝醉，就自己醉得一塌糊涂。<笑>被我逮到机会了吗？哼，这是个大好机会啊！哼，在骂我小迷糊啊？再说我是小迷糊啊？什么大声一点，我听不到！你在骂我？你在骂我？你这个大笨蛋！你这个大坏蛋！你这个坏蛋！哼，不是骂我了吧？没有办法骂我了吧？ 这次有没有机会了？这样子有，好可爱哟！这是给你解酒喝的。谢谢。客气。我昨天，你先说。 我昨天好像喝醉酒了，是你送我回来的吗？嗯，谢谢。我有没有做些什么？有。我做什么？想不到你根本就是个衣冠禽兽。不可能，就算我喜欢你，我也不会对你有非分之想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反正。 我就是个没有魅力的女人嘛，这不是我意思。你还想说？其实你很有魅力。你越描越黑了。